杯。烦恼烦恼消消，烦恼消消，让百病都消消。快乐生活大家来支招，一起来笑口很好。健康健康道道，健康道道，爱福气就道道。我们天天自己加个油，一起来变得更好。新年的钟声敲响，整个城市弥漫着喜庆的气氛。在这个特殊的时刻，一场盛大的联欢晚会在期待中拉开了序幕。在本期《生生不息》嘉年华新春特辑中，周深与郁可唯深情献唱《异乡人》，这首送给所有在春节无法回家的人的歌，为无法回家团聚的游子送去祝福。在两位歌手的演绎中，或许不曾有故乡变他乡的忧愁，他们更多的是用温暖的歌声为漂泊在外的人点上一盏灯。就好像在万家灯火璀璨时，总有人为你留下一片光亮与温暖，让你永远记得在家的温暖。披星戴月的奔波，只为山川。当你迷失在路上，能够看见那灯光。不知不觉把他乡当作了故乡，只是偶尔难过时，不经意遥望远方。曾经的乡音悄悄地隐藏，说不出的诺言一直放心上。有许多时候眼泪就要流，那扇窗是让我坚强的力量。小小的问候还有他的温柔，给我温暖陪伴我左右。这首歌曲唱出了许多人心中的共鸣，周深用他独特的嗓音将异乡人的孤独和坚韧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异乡人是李健写给所有背井离乡的游子的一首歌，希望每个在外漂泊的人们听到这首歌都能得到安慰。爱从不惧路途遥远山高水长，独在异乡也非客，因为我们本是一家人。哎，来拜年了。哎，来拜年了。木马啊。对，这是给你们家送的。你怎么还带东西呢？来了来了，马上要开始撕吧了。你太客气了，过年就是得吃。哎呀，你说就是得个祝福。咱们这个关系这么好，你还带东西。关系这么好就更要给祝福。你就不用了吧。哎，你这年哎，这是怎么呢？谁？没有，小孩还在读书呢。那小孩太小，不会画。跟我客气点。不会画，你不会画。没。哎，小李，没。哎呀，不是。通用惯例，三轮推拉，来一趟。小宋啊，多大了？今年18了。考试考得怎么样啊？成绩好吗？把话题聊死了。对。那你先说说，你什么时候相亲呢？哦，随着2023年央视春晚落下帷幕，观众们对这场盛大的晚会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其中，周深以其独特的魅力和活力，成为了春晚舞台上的一颗璀璨明星。在春晚的舞台上，周深不仅献上了他美妙的歌声，还带领观众们一起跳起了健身操八段锦，让人们感受到了运动的乐趣和活力。周深在春晚舞台上唱跳的健康倒立是一首充满活力和节奏感的歌曲，这首歌曲不仅旋律动听，歌词也富有正能量，鼓励大家积极运动保持健康。在舞台上，周深与舞者们配合默契，动作流畅自然，展现出了极高的专业素养和艺术魅力。身边疲惫推推推，烦恼烦恼消消，烦恼消消，让百病都消消。快乐生活大家来出招，一起来笑口更好。健康健康道道，健康道道，哎，不气就道道。我们天天自己加个油，一起来变得更好。烦恼消消，百病都消消，健康
表演不仅仅是一场视觉和听觉的盛宴，更是一场全民参与的运动狂欢。他用自己的歌声和舞蹈引领着观众们一起动起来，享受运动的快乐。在周深的带领下，观众们纷纷起身，随着音乐的节奏舞动身体，现场气氛热烈欢快。周深的表演不仅受到了现场观众的热烈欢迎，也在社交媒体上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。许多网友纷纷表示，周深的表演让他们感受到了运动的快乐和活力，也让他们更加关注自己的身体健康。不少网友还分享了自己在家中练习八段锦的照片和视频，展现出了全民健身的热潮。周深通过自己的影响力，呼吁更多人关注健康，积极参与运动，提高身体素质。今晚还有周深的新舞台，19:30，北京卫视春晚演唱《让世界充满爱》。19:30，东方卫视春晚演唱《我已渺小爱你》，百花迎春文联春晚演唱《繁花依旧》，大家记得不要错过了。我是一条小金龙，小金龙，小金龙，我有许多小秘密，小秘密不敢告诉你。你看小狗在笑，树也会笑，风声在呢喃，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。我始终带着你爱的微笑，一路上寻找我遗失的美好。我始终带着你爱的微笑，一路上寻找我遗失的美好。我始终带着你爱的美好，一路上寻找我遗失的美好。我始终带着你爱的微笑，一路上寻找我遗失的美好。哎呀，我始终带着你爱的微笑，一路上寻找我遗失的美好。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，好运带来了喜和爱。好运来，我们好运来，一朝一夕光发的同四海。冬天一到尽头，真是好的笑。